Hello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道。今天我要来回答关于到广州旅游的这一些 Q&A。首先呢，我们马来西亚到中国旅游呢，目前是免签证的，但是这个期限呢，目前只是到11月，今年的11月30号罢了。如果你的 planning 呢是超过这个日期，你就要注意一下哦，你可能需要办理签证。所以在你订票出发的时候，最好是先做一些功课啦。好，当你购买机票，你飞到了广州白云机场的时候呢，在那边你下了机，拿了你的行李箱，要办理入境的时候呢，你不要直接去到前面柜台哦。从你拿行李箱到柜台的那一段路呢，它的旁边呢很多台的机器，一样的跟这个新加坡我们办入境的时候的这个手续是一样的啦。那么护照放进去 scan，然后呢就需要单边啦，只是它的单边哦。很奇怪，我跟你讲，他的单边啊，我们通常是单边拇指嘛，两个拇指嘛，哦，没有，从国入境的单边是十只手指。首先他会叫你单边左边的四只手指，再到右边四只，然后到两边两只拇指一起单边。你完成了这个手续，你就会拿到一张 ticket，这张就是落地的入境签证。然后呢，你才拿了这张 ticket 过后，你才走到前面的柜台。去到柜台的时候呢，同样呢也是要做扫脸啊，做这个当兵的这个动作。然后柜台的那个官员呢，就会在那边跟你盖章。他这个盖章，他们有时候会特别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们是什么原因，我也不知道。他们会特地盖在一些比较难找到的地方。他不是一前面哦，你好像你的前面盖了两个章啊，哦，就后面还这样子一面一面盖出去，没有哦。它是直接翻到可能在很后面或半中间，总之是在一些你很难会翻页到的页面，盖在那个地方啊。我就是遇到这样的情况。那么遇到这样的情况会怎样呢？当你入住酒店的时候啊，在中国入住酒店的时候呢，它也是需要这个身份认证才可以入住酒店。所以入住酒店的时候呢，那个柜台的服务员他找不到这个盖章的时候呢，他是没办法让你入住的。所以这点你要注意，你要知道你的盖章是被盖在哪里，而且你要很确定你的护照也被盖章入境，不然的话你进去了过后就事情大条了。所以如果你找不到你的盖章在哪里的时候哦，你需要在那边找的时候呢，就要花你比较多的时间才可以登录你的酒店，所以就非常的麻烦了。所以这点是我碰到的问题，所以一个小经验告诉你。那么这个就是免签证入境的一些程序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讲这个付款。啊，因为我在中国的时候，很多人就一直问我这个付款啊、订酒店啊这些东西。那么我们现在也是会讲到这些东西。这个付款呢，很简单，就是支付宝啊，在那边最好用的就是支付宝了。你什么都不用烦，你是下载一个支付宝，然后去做认证。它认证怎样子做呢？因为我们是国外嘛，外国人嘛，所以我们是没有这个中国手机号码，也没有中国身份证，做不到这个实名认证。所以我们做的认证呢是境外认证，它是要扫描你的 passport。扫描 passport 还要扫描你的人脸来完成这一个验证啊，这个在你出发前哦，你就要先做好这个验证哦。然后你的支付宝做完这个认证手续过后，你就可以绑定你的信用卡或者是 debit card。然后需要注意的就是呢，这个信用卡或者这个 debit card 呢，你一定要开通这个海外使用哦。你没有开通这个海外使用，你去到是使用不到的。所以你一定要在出发之前呢，在马来西亚你就要先上网去完成这个手续，或者到 ATM 也是可以去开通这个海外使用的这个手续啦。然后支付宝完成认证过后，也绑定了信用卡过后，你要知道哦，这是境外版的支付宝，跟中国国内版的支付宝是有差别的。所谓的境外版就是海外版的，所以我们这种海外版的支付宝呢，我们是没有办法储值的，我们只能够消费使用，只能够付款。所以你只能够扫码付款，你扫店家或者是店家扫你，跟我们这边用 Touch 购一模的是基本上是一模一样的啦。然后是不是我们完成了这个认证过后呢，在中国就可以完全的没有问题的使用了？其实也不是，因为在中国有一些商家呢，他们是不接受这个境外版的支付宝来付款的。所以在那种情况下无法支付的时候呢，其实你也不用担心，因为在这个世界上呢，最不需要担心的就是花钱，因为你花钱的方法会有很多种。所以你支付宝扫描了过后，它显示你的信用卡或者是你的 debit card 是无法在中国使用的时候呢，你只要跟店员说我是外国人，我扫不到啊，就明白了。所以在这个时候，你能够做的就是你可以付现金啊，在中国付现金是可以的啊，在中国的法律里面呢，是他们必须要能够接受现金，所以你可以换一点点现金在身上。我是觉得你不用换太多，因为
能够遇到这种扫不到我们海外版的支付宝的商家，非常非常非常的少。我个人是觉得啦，你只要换一个100块、200块人民币，已经很足够了啦，很少，真的是很少有机会给你用到。那么呢，还有另一个方法呢，就是让这个 cashier 的服务员帮你代付。代付的方法也是很简单咯，看你是你给他 cash， 或者是你用支付宝转账给他。我们的支付宝，我们境外支付宝是可以转账给中国人的支付宝的。但我们只是不能够转账给自己的支付宝而已。我们不能够储值，但我们可以转账给别人。我们也不能够转账给境外版的支付宝。比如我现在我要转账给我的朋友，我朋友也是境外版，也是马来西亚的这个支付宝，我要从我的支付宝转账给他。从我的信用卡或者是 debit card 里面转账给他，这个是不可以的，这是转账不到的。但是我们可以转给中国人，所以你可以转账给这个店家或者是这个服务员，让他帮你代付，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刷卡，你的信用卡或者 debit card 都可以在那边刷卡。还有在中国呢，如果要去吃东西呢，基本上他的餐饮呢都是全部都要自己扫码点餐，然后再当场付款，然后坐在那边等你的餐饮来，吃完你可以离开了。所以这个扫码点餐呢，你只要直接打开支付宝，所以你的支付宝呢上面就会有一个扫一扫，你只要点击这个扫一扫呢，去扫这个 QR 码呢，你就可以开始点餐，点完餐的时候直接用支付宝付款买单就可以了。所以非常的简单，非常的方便。但有一些小部分的商家呢是只接受用微信扫码，所以用微信扫码来点餐的话呢，他只能够接受用微信支付，因为我们的微信呢是没有办法去做这个实名认证的。所以遇到这种店家呢，或者这种商店的时候呢，你能够做的只有一个方法，就是你直接去前台跟他说，我是外国人，我没有办法用微信扫一扫，然后他就会在柜台帮你点餐，点完餐过后用支付宝付款就可以了。还有一点要注意的就是呢，我们境外版的支付宝呢，在付款的时候呢，凡超过200块人民币呢，都会被征收3%的这个刷卡服务费哦。所以这个你要注意，你买的东西大概多少钱，你可以分单分，总之不要超过200块来付就可以了。但是如果你遇到一些单价就已经超过了，就没办法，就真的是需要付这个3%，所以非常的不是很划算。好，支付宝呢，除了绑定我们自己的 debit card 或者 credit card， 或者是找代充来帮你储值也是可以。我个人是用 Bobby Bank 的 debit card， 然后这个 debit card 呢，在支付宝在中国使用的时候，它的 rate 哇，好糟糕哦。1.43而已哦，1.43多啦，非常的非常的低啊，所以你买东西会变得非常的贵。那如果你是在新加坡工作，或者是你有新加坡的信用卡或者 debit card， 非常非常强烈建议你用新加坡的 debit card 或 credit card， 用新币来付呢，这个 rate 很漂亮， 1.49 多，跟我们用马来西亚的 rate 是 1.43 多，哇，差了很厉害哦。再冲的 rate 呢，坦白说是很美的。他们的 rate 大概是 1.51 左右，只是这里我要提醒你一下，如果你是找代充储值进你的支付宝，那么在你储值的那一刻，这笔钱就等于已经花掉了，因为你这笔钱是转不回来你自己的银行户口的，你就只能够把它完全消费掉。那么在中国用不完的时候呢，你这个钱带回来马来西亚的时候呢，你也是可以在淘宝上消费使用的啦，你不用太担心。我个人的建议啦，我是觉得如果你是有新加坡的卡，你绑定新加坡的卡，你根本不需要找代充，你用新加坡的 rate 就已经蛮漂亮了，然后你也不用担心花不完那个钱，以后你要这样子用，所以你用多少付多少，我个人会比较有安全感啊。接下来我的家人他们也是要去嘛，他们就会担心哦，我要充多少，我要充1500块，充2000块会不会够用啊？会不会讲啊？因为这个问题我也是很难回答啊。如果我哪里知道你们这样子消费，对不对？像我们这一趟我的行程，这一整趟我就花了将近8000块啊，因为我们买了很多东西，又吃了很多东西。讲到吃啊，在那边吃方面呢，价格跟新山其实是差不远啊，会比新山稍微高一点点而已。所以在吃方面也不需要太担心啦。只要你是住在新山，你绝对能够适应那个价格。口味方面呢，基本上都蛮适合我们这边的人啊，因为广州吃的东西跟我们的口感基本上是蛮接近的，所以不会有太大的冲突，太大的不适应啊。还有这个付款呢，我在网上有看到人家讲，付现金是不方便的，因为他们说店家可能没有钱找你啊什么啊。基本上我是没遇到了，因为我们有用现金付了几次。我们付现金的原因是因为呢，换太多人民币，我们带了差不多1000块的人民币去，好像是最后两天的时候啊，一毛都还没用到，所以就是开始尽量把现金全部拿去用掉啊，吃东西呀、买东西呀，付完了好像还有
400多块吧，应该还有400多块人民币带回来，所以我们并没有遇到说讲说他收你的钱没有钱找你这个情况啦。可能在其他地方或者其他的店，可能真的会有这个情况，这个你们也是需要注意的啦。如果你有散的人民币是最好咯，就你就不需要遇到这种找钱的问题，因为我们去货币商换的哦，都是100块的这个人民币啊，跟他换要求要少的，他没有小的，他讲他小的就只有50块，而且还只有2张，所以他只换了2张50块给我们，所以其他都是100块，就拿出这些钱去中国用，哎，也没有遇到问题。好，那么这些付款这方面的问题讲完了，那我们现在要讲的就是这个上网。在中国，你一定要能够上网，你不能够上网，你就不能够支付啊，你不能够支付，也不能够点餐，所以你什么事都做不了，你更不懂要怎样子走，因为你需要导航嘛，所以你在中国上网是很重要的，你一定要有得好上网。那么上网的方式呢，就有2种，一种呢就是你买当地的信卡上网啊，就是买中国的信卡上网；第二种呢就是你手机开 data roaming 去中国使用；还有一种呢，其实也是属于第二种。就是很多人呢，他们会上网去买这个 eSIM，或者是买实体信卡来去中国使用。其实你买的这个 eSIM 或实体信卡都不是中国信卡，它都是外国或者是新加坡或者是马来西亚的信卡，然后也是跑 roaming data roaming 去中国使用罢了。与其这么麻烦，你不如直接使用你自己的目前的通讯的配套，然后去那边使用啦，基本上都是大同小异的。价格方面呢，你就可以参考了，看哪里会比较划算，比较值得啦。那么我们这一次去呢，我用的是2个线，一个是小鹏 2G prepaid card，一个是Unified Mobile prepaid card。这两个呢，我 compare 起来呢，2G 好用，它的 data roaming 是7天58块啊，然后它是1天2GB，2GB 瓜都用完过后呢，你还是可以继续使用，它是 unlimited 的，但是它的速度会降成 1MB。那么这个 Unified Mobile Prepaid 呢，这个就很不推荐了。这个它的价格很高，它的价格是79块啊。抱歉，这边要修正一下，其实是69块，然后也是7天，而且它一天的瓜的只有500 meg，500 meg 而已哦。这500 meg 一下子就完了，500 meg 完了过后，它还是可以继续使用上网，但也等于不能够使用上网，因为它的速度会被限制在128 KB，128 KB，我都不懂要怎样子用啊。所以好彩是还有一个 DG 的，所以其他的台我就没有试过，我不知道。但这两个台捆绑起来呢，肯定是推荐这个小鹏 DG 的。那么如果你是去办这个中国的信卡，价格我没有去问，我不知道，因为。我朋友告诉我，你单单是要放这个 deposit 就需要800块人民币来放这个 deposit 才可以申请这个信卡。至于实际的情况是不是这样，我并不清楚啦。因为我也没有尝试去问，因为我是觉得很麻烦了，要换信卡，我就直接用我的 data 直接 roaming 过去就好了。还有就是，如果你使用的是中国号码去那里上网的话呢，你需要翻墙才可以使用中国以外的应用程式啊，还是其他的网络。比如说你要上 Facebook，你要用 YS，这边基本上你用中国的网络是用不到的。但如果你是在本地 data roaming 过去的话，你是可以上 Facebook，可以上 YS，你可以用 Google，你甚至可以用 Google 导航都可以的。但是如果我们没有中国的手机号码呢，我们是没有办法线上购票的哦。比如讲你去动物园，你去这个博物馆，全部都是需要上网购票，你要上网去预订这个门票，然后再去到现场用这个 QR 码去扫描，把这个门票领出来才可以入场了。那么我们外国人没有中国的电话号码，就没有办法上网订票。但是你不用担心了，这个你直接去到现场，走去前台，你会看到很多人在那边排队，因为他们都是中国人在上网领票的，他们要去领票入场。你是外国人，你就走去跟那个负责人说：“哎，我是外国人，我现在要进去参观，但是我不能够上网买票啊。”基本上你只要讲你是外国人，他就明白了。他就会跟你讲哪里是外国人的通道，你只要走进外国人通道，你可以进去参观了，所以你也不需要排队，更加的方便。然后需要买票的地方也是让你走去跟他说你是外国人，也是要有一个外国人通道，你走进去就可以买票了，所以也是非常的方便啦。也是同样使用这个支付宝付款就可以了，非常的简单，非常的方便。所以你们不用担心像网络上很多人说的，哦，你没有中国号码，你不能够订这个，你不能买这个，你不能买票啊，没有，你根本不需要，你只要去现场直接走外国的通道直接进去就可以了。至于这个点外卖呢，就看你要不要点外卖咯。我个人是没有点外卖啦，因为我住的酒店左边右边前面后面通通是卖吃的，
所以我根本不需要点外卖，我走啊去买就买来吃就可以了。所以如果你真的是想体验点外卖啊，这个一定要中国手机号码，但你也不用担心。因为如果你需要点外卖的话，你只要去到酒店的这个 lobby 跟那个服务员说："哦，我需要点外卖，但我没有中国号码"，他就会帮你解决了，他就会帮你做完这个认证设置，然后你就可以点外卖了。还有就是你在酒店使用它的 WiFi 上网的时候呢，基本上你没有 VPN 翻墙的话，你什么网也上不去，你用不到 Facebook， 用不到 YouTube， 什么都用不到，你一定要有 VPN， 所以你基本上连了它的 WiFi， 等于也是没有连啊，所以我才推荐你们使用这个自己的 data roaming， 使用这个 unlimited 的这个 data， 我会觉得比较实用一点啦。然后登录他们的 WiFi 来使用呢，同样也是要这个手机号码认证，但是这个你不用担心了，同样的，你先 lobby。跟那个服务员说："哦，我要登录你的 WiFi，但我没有中国号码，他就会帮你 set 了啊，他就把你手机拿过去，还帮你按，把你 set，你就可以上网了，可是真的是没有用了。然后现在讲回酒店啊，刚才讲酒店了，我们现在要再讲回酒店。这酒店呢，在你网上订购的时候呢，订购的那个名字跟你去登记入住的名字是要同一个人，他需要身份认证、身份核实认证，然后同时呢，还需要你的 passport。的那一个入境的那一个 chop 啊，还一定要有那个 chop。如果是有那个签证的话，他也要那个签证，像我们落地签证那一张小纸罢了啊，当个小纸给他就可以了。还有就是要注意的，就是在中国的不是所有的酒店都能够给外国人入住的啊，这个很重要啊。所以在订购这酒店的时候你一定要跟这个酒店确认啊，是不是真的可以接待这个外国人啊？那么在这里呢，我是比较推荐用这个 trip.com 呢去订购这个酒店的。因为 trip.com 会比较详细的注明它是不是接待外国人。如果你是使用 Agoda 或者 Booking 去订购这个酒店的时候呢，他们其实是没有注明是不是接待这个外国人的，所以那种你就需要自己去询问，最重要是问清楚了。即使人家 trip.com 它有写的话，你是最好还是问清楚，不然你去到的时候没得住的时候，那时候就真的是很麻烦哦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来讲这个交通。在广州呢，交通是非常非常的便利的。你可以选择打车，或者是选择这个公共交通，地铁啊、巴士啊，都很方便。那我们来说这个地铁，这个地铁费用其实不会贵，通常去个地方2块、4块，差不多是这样的，几块钱罢了，很便宜罢了。但是搭地铁啊，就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你要一直一直的走路，而且地铁它并不是点对点嘛，不像你打车，我就要从这个 A 点去 B 点，搭地铁你就要可能。还是绕一圈，可能绕一个地方哦，你再换站，换站再绕回去一个地方哦，再换站才去到你要去的地方，就比较浪费时间。那么如果你是很有时间的人啊，搭地铁是最经济的了。还有一点就是搭地铁，你要走路走很多很多的路，因为它进站出站都要走很多的路。好，讲到进站，在每一个地铁站进站之前呢，都要经过安检哦。你的背包啊，其实通通要放进门去里面 scan，你的人也要经过那个。扫描的那个门去扫描，也不只是这个地铁站啊，像你去那种博物馆啊、动物园啊，其实酒店都是有的，只是我们去的时候，那个酒店并没有做这个操作了。其实它也是有这些设备在那边，也是要做这个安检的，很多的地方进去都需要安检的，这个是有点点麻烦，尤其是搭地铁的时候，你进出的时候一直要过这个安检。你要节省时间又不要走这样多路的话，最好的方法就是滴滴打车，哈哈。这个应用你不需要下载，因为你只要打开这个支付宝又是支付宝，基本上你在中国你只需要下载两个应用一个是支付宝，一个是高德地图，你不要使用百度地图哦，百度地图不好用啊，很卡。虽然高德地图也是很卡了，但是它比这个百度地图还要更加的详细，更加的 detail 了，所以我比较建议你使用这个高德地图。你打开支付宝的时候呢，你就去这个更多，打开更多，你就可以看到滴滴打车了。或者是有些它会写在上面出行，也是一样的东西的。有一点比较麻烦就是哦，它不会像我们 Grab， 我们在这边叫 Grab， 我们去到了过后，我们下车就可以离开了，它会自动付款嘛，付款给这个司机。在这个支付宝叫车的时候呢，它是不会自动付款给司机咯，它只会 list 在那边叫你，等你自己手动输入去付款才可以付款。这个就半自动啊，就比较麻烦，这个点你要注意啦，要讲你忘记付款给司机啊，所以你下了车过后，你要记得，你要这边去手动去付款，完成整个付款给这个司机先生，不然等一下你坐霸王车红掉啊。然后他们的这个打车的费用呢，其实跟我们马来西亚比较起来呢是便宜的，
但是如果你要去很多地方，Sikit 加 Dibuket 也是很大的一笔费用啦。我们通常打车去一个地方呢，它的人民币大概也是20块左右了。最贵的一趟就是我们去这个动物园的时候，这个动物园因为离我们住的地方很远啊，真的是很远啊，所以如果我要搭公交、搭地铁去的话，可能要非常长的时间哦才会到，然后我还需要走很多的路。这个动物园是在一座山，一个森林，非常的大。这个动物园通常大家去哦，都是买几天的票，因为分段来走，因为它太大了，你没办法，你很难一天去走完整个行程。我就想到，哇，我那一整天是肯定是在那个动物园里面，早上走到傍晚关店才出来的嘛，所以那一整天我都要再走了，我还在搭公交走路走到那边去，我哪里还会走？肯定不会走了。我们就决定打车过去，从我们住的酒店打车去那边要70多块人民币。哇哦，它算起来，马币也就40多嘛，好像也还好啊，因为真的是很远啊，要上几条高速公路才可以到。你要去的地方基本上都很集中啊，像你要去上下九啊，去这种上下九步道街、北京路步道街，其实他们都蛮靠近、蛮集中的，所以你只要打车到其中一个点，然后就开始走，走完了就走去下一个点，走到完了，你累了你就直接打车回酒店就可以了。所以你基本上只要打两趟车，大概是这样，一趟大概你算它20块人民币，一天也就40块人民币，看你的消费能力啦。坐地铁肯定是便宜啦，因为我住酒店旁边就是附近的地铁站，地铁站去到那一边应该也几块钱，回来也有几块钱，所以价格是有差距。可是这个时间上面呢就花费太多了。我第一天是搭公交了，我们第一天。第一天我们到的时候是早上8点多，所以我们第一天的行程是全部都是搭这个公交，非常的浪费时间了。走路我们在第一天走了14公里，而且花了很长的时间，只去了一些地方。第二天的时候就在想，哇，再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再这样下去的话，我们整个行程很多点都去不了啊。所以我们就开始选择打车出行，换算一下也觉得，哎，其实还好嘛，也没有到非常的贵。还可以接受，因为我并不是每一个点都打车嘛。去到一些点，我们就开始走路，走路完了过后要去下一个点看一下导航，哎，不会很远，我们就下它的地铁站。通常地铁过去是一个站或两个站，通常是2块钱罢了。通常是下一个站或者第二个站就出站了。走完了过后，买完了过后啊，累了就打车直接回酒店，非常简单。通常我们是早上，哎，没早上，不好意思，我睡醒的时候不会是早上，我们通常睡醒。通常是10点多这样出门啊，10点多出门就走到晚上，大概是11点左右回到酒店啊。我们的整天的行程大概是这个样子。然后打车呢，你一上车的时候啊，司机会给你报4个政治啊，你不要吓到啊。这个4个政治还不是叫你去买万字，他给你报的这4个政治呢，是你这个注册的这个账号的电话号码的最后面的4个号码，他们是通过这个电话号码后面4个号码来确认是不是栽对人，不然栽错人的话就问题就大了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充电啊，基本上我是带了2颗 power bank，每一颗 power bank 是1万的电量，但我只用了一颗吧，充我的手机，还有充我的这个相机，基本上一颗我是觉得很够用啊。主要是你的这个 power bank 哦，要买有 fast charge 功能的啦，你不要买那种1960年的苹果技术。哎，不会这样讲，买那种1960年的那种技术充电很慢的啊，那个就我觉得很浪费时间了。所以你买一颗充电快的 power bank，你只要带一颗小的去就可以了。像我的这个小米的 power bank，小小一颗，非常好用，又有快充，充我的相机一下子还充满了。然后充手机呢，我充法这样的充了手机，我通常会用到剩低过20趴的时候呢，我才来充电，但我不会把它充到100趴，我就把它充电充回50趴，我就把它断电了。啊，就继续使用，在低过20趴的时候，我又再把它充电充回50趴。为什么要这样的充呢？其实这个充电的原理是这样子的：你的电池的电量越高的时候呢，它充进去的电呢，它的那个阻力就越大，很多的电量是消耗在这个电阻，所以你反而更浪费你的充电宝的电。其实你根本不需要把它充到100趴的，你只要充到50趴就够用了。1万的 power bank 一天根本用不完。在充我的 camera 跟充我的这个手机的情况下是用不完的，然后你不带 power bank 去也无所谓，因为在广州，任何的街道、任何的角落、任何的店铺或者是酒店都会有这个租借 power bank 的这个服务。
还有就是在购物方面呢，这边可以给你购物的最多的东西就是衣服啦。哇，衣服店好恐怖哦，满街都是衣服啊、饰品啊，还有就是这个手机配件，哇，超多了，我跟你讲。关于这个广州的厕所呢，很多人也是有问我这个问题啦，厕所干不干净啊？有没有门啊？那么现在就来回答这个问题。这个广州的厕所通通都是有门的，然后非常的干净，真的是很干净，比我们新山不敢讲马来西亚啦，不过比我们新山的厕所还要干净。但是呢，是有遇到这样的厕所，是它比较矮的。所以呢，人站进去的时候哦，基本上你的头是露在外面的。还有一点哦，要告诉大家的就是哦，在广州啊，很难找厕所啊。即使你去到卖厕的地方哦，都没有厕所。他们通常都会在某一区会有一个公共厕所，大家都是去那边上厕所。然后，如果你去的附近呢有 shopping center 的话，就还 OK 啦，你可以直接到购物中心里面上厕所。所以，厕所并没有像过去传闻中的那么的糟糕啦。我是觉得还蛮不错。缺点就是很少厕所，很难找厕所。还有一点，除了厕所以外呢，就是很少地方可以给你坐下来。它不像其他地方、其他国家或者是我们马来西亚很多地方。走下都会有椅子啊，让你坐下来稍微休息一下，在那里真的是没有，所以你真的是要休息的话，你就只能够到饮食店去吃东西，不然你真的是找不到地方坐。所以如果近期真的是有打算到广州去的话，我希望这个视频是可以帮助到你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还会有一些视频是关于这一趟我们去广州的时候去走的那些景点、那些地方，以及去购物的那些地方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也可以留意我接下来的视频啊。然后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我也希望这个则视频对你有所帮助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分享呢，欢迎点赞、留言以及订阅我的频道，你也可以到我的 Facebook 还有我的 IG 去 follow 我。那么我是小刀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点击旁边的小框框，观看我的更多视频。